瑜伽，咱该进飞机了，我有点小激动，你激动吧？准备好了，走了。黄总，你作业写完了吗？我写完了。我明天该去广州了，你搁家听话，听奶奶话，听姑姑的话，知道吧？我为啥去广州？你不能去，你马上期中考试了。等下次有机会嘛，再带你去，行吗？行，你给我说点好吃的啊。好吧，你天天都是好吃的，好吃的，在家听话，知道吧？Hello，大家好，明天我就要去广州了。这次出去不是单纯的玩，是去出差工作，是去参加一个重要的展会。这次有孩子吧，我还带上了刘伟佳，正好他最近在家也没啥事儿，也带着他一起去长长见识。我的东西还没收拾呢，先去把东西收拾一下。明天我们是7点的飞机，然后3、4点就得出发，因为这个路上到飞机场就得2个多小时，所以今天晚上我得把东西都得收拾好。明天3、4点钟我们就得出发，先去收拾一下东西。广州现在还是夏天了呀，夏天的衣服刚收拾好，今天又拿出来了，装进行李箱里一块带走。我的这些瓶瓶罐罐都带着，这装着装着，光衣服都快把我的行李箱给装满了。我这一包化妆品都没装了，也不知道这样的能不能带进机场，能不能登机。还有这种，我也没敢带大的，还有这种小瓶的，应该能，这种小瓶的应该行哈。然后我还带了一点这种，就是旅行装的这种，哎，乳霜隔离啥的，这个肯定能用。对了，差一点把这个给忘了，超级好用的这个一次性的加厚洗脸巾，这个必须得拿着。妈，你明天赶广州了晚上？对呀、好了，玩2天，放松放松。哎呦，那么体贴，咋子了？我不在家，你没人管你了为啥？对的。哎呦，能你，回家老实点哈。行了，不要说到了，装的那些东西这下又不是搬家，总算今天都回来了。就这2个，一个这种小的登机箱，一个背包，我这还嫌东西少嘞，已经收拾好了。广州有什么好玩的地方吗？听说小蛮腰不错，值得推荐吗？或者是有其他好玩的地方有知道的吗？欢迎在评论区给我们留言。好了，今天先分享到这吧，拜拜。Later。现在是早上3点多，我再叫上刘伟佳，我们就可以出发了。哎，伟佳，收拾好了？好了，走了，出发了。哎呀，你好酷呀，伟佳！走吧。走了。哎呀，你今天太飒了。走了。现在是早上的3点多，我们已经开始往机场出发了。开了将近2个小时，我们终于到了机场的停车场了。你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尊敬的公主，请下车。好的。我来看明天。国内到达应该从这个入口进去。玉佳，你看你大爷拽的，我本来想起来给我说一个，叫他说咱俩公主请下车，他跑了。我们已经到机场了，天还没亮呢。我们坐的就是第1班航班，这边有自助机，都在这里自助取票呢。开始取票。现在我们3个人的飞机票都已经取到了，海大爸在后面呢。开始排队。登机后于航班起飞前15分钟是登记安检。人越来越多了。哎，瑜佳，你可全程都得跟着我，寸步不能离哈。好嘞，肯定的。我得保证你的安全，安全第一。对。全身安检了一遍，顺利通过。欢迎登机，欢迎登机。瑜佳，咱该进飞机了，我有点小激动，你激动吧？准备好了，走了，开始进飞机了。